好久没有拍570了啊！这个570是来自上海的。那来的时候呢，跟我说这一辆车在外地开着开着，电都跑没了哈，放一晚上就没电了。然后还有电台的通信不太流畅，还有包括其他的一些问题，让我过来检查检查。哦，底盘有异响，很严重的异响。他说已经查了好几年了，没查出来。然后来了以后呢，我们就看了看啊，这个里边是装的双电瓶。后来我就跟车主商量说，我说我想把你的双电瓶拆掉，然后改成单电瓶，就是恢复成原厂的这种供电模式，然后加上一组这个我们的标准的开关线路呢，我们就给它恢复了原厂的线路哈。机舱里面我们也给它擦干净了，也收拾干净了啊，这样看起来漂漂亮亮的。我很多次强调啊，就好的改装是看起来跟没改一样。就像机舱里边，我也是这个理念，给很多客户我都沟通过，我说我不太赞成去装双电瓶，我说因为你要看，说你的用车强度会不会比我还大啊？我是属于向导级的用车强度，对吧？向导级的用车强度就是我会在各种恶劣的环境下去高强度的使用、高强度的救援、高强度的使用绞盘、高强度的使用各种电器和它的各种性能，发挥到这个很高的一个级别。但是对于我来讲，我仍然只需要单电瓶。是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好多人他会认为说，哎，我装了绞盘，装了很多用电器，我的电瓶能不能吃得消，对吧？我的发电机能不能吃得消？所以我装2块电瓶，我来缓解一下这个车辆的用电的压力。事实上是没有用的。要知道，我们正确使用绞盘的方式，一定是在救援的时候挂空档，一个脚踩刹车，一个脚踩油门。踩油门的这个脚要把转速踩到2500转到3000转，只有这样高转速的时候，我们的发电机才会给车提供源源不断的电力，而不是说靠电瓶本身的电量来给绞盘供电。大家千万不要有这个误区啊！所以你再强的绞盘救援，只需要一个电瓶就够了，前提是你一定要一个脚踩刹车，一个脚踩油门啊，油门一定要踩到2500转以上。那我在大海道里很多次连续高强度的救援，包括我们在勇士之路、青藏高原海拔4、5千米的地方，零下30、40度，我们要高强度救援的时候，也是一样的，左脚踩刹车，右脚踩油门，然后连续救援，电瓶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车主呢也反馈说，他的电台通讯非常糟糕啊，就经常会他发出去的信号别人收不到。那我说，通常啊，就如果说电台的通信出现问题了，往往都是天馈系统出了问题，要么是馈线，要么是天线，要么是天线和馈线的连接处出现问题了。所以仔细检查天馈系统，我们会发现啊，这一辆车它原来是把天线是放在这个上面的，这个上面通过一个天线放导器连接，然后馈线呢是走的这个里边走出来以后，我就仔细检查了那根馈线，我就发现那个馈线上面折的到处都是伤痕啊，已经非常不成样子了。另外呢，那一根馈线是不是属于高品质的馈线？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就不管你使用了多么好的、多么牛的电台主机，馈线如果选择不好，那会把这个电台的性能的发挥会大受影响。也就是说，你一个再牛逼的发动机，比如说你是一个5.7的雷克萨斯的发动机，但是你配的变速箱是桑塔纳的变速箱，那好了，完蛋，你放心好了，这个车一用就坏，一用就坏。原因就是你再强大的心脏，没有好的这个动力输出管道也是不行的。我们的无线电也是一样。你一个非常牛逼的一个电台，然后你一定要有一个高性能的馈线和一个高性能的天线，才能把这一套系统发挥到极致。后来我们就把它的馈线换掉了啊，并且呢，我们把馈线走上面，我们改成了走到侧面来啊。我们看一下，通过570的专用的天线支架，我们就给它放到旁边来了哈，就这样放在这个地方，馈线就这样走出来，这样都是无损安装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看。我们即便是盖上这个盖板。啊，可以看到哈，这个地方还仍然留有缝隙，所以对天线和馈线都是无损的。我们这样改完以后呢，我们内部进行了一个测试哈，现在电台的通信一切正常。那么后面我们还会找时间在远距离的在通讯再做个测试啊。目前看来应该是已经排除了故障。之前车主在改装的时候呢，在这里边装了一个1000瓦的一个逆变器。同时在这个地方装了一个插座，然后这还装了一些其他的一些东西啊，都放在这儿了。那后来呢，跟车主交流完了以后，把这些全部拆掉了，因为它的那个逆变器啊，用的仍然还是一个老的 NFA 的一个逆变器，那个逆变器是没有低电压保护的啊，而且它的控制面板放在了这个地方。我经过测试以后，我就发现这个控制面板的指示灯已经不工作了，就是我不知道这个逆变器是开着还是关着，如果一不小心碰到了。
它逆变器已经在工作了，但是呢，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它已经在工作了。那车停在那儿一段时间，那很快电瓶的电就会被耗干。所以，我们车里边电路的安装、还有设计、还有开关的安装和设计，这些都是非常非常有讲究的，并不是说我只是把电接通，当场好用就可以了，而是要理解它在各种极限情况下它的一个功能的发挥，然后便于我们监控啊，这个非常重要。车主还有一件非常苦恼的事情，就是底盘有异响。而且异响很严重，稍微有一点颠簸，底下就吱嘎吱嘎吱嘎，就响得不得了。然后我们经过检查以后呢，发现是底盘护板没有装好，他选择的底盘护板并不是为雷克萨斯570设计的，然后勉强装上去了，并且呢，我们还发现很奇怪的是，它这个底盘护板装的是一小块用的是 ARB 的底盘护板的东西，还有2块是用的其他的品牌的护板装上去的，然后 ARB 的和其他的那2块片，反正3块板之间都在相互摩擦啊，一摩擦嘎吱嘎吱嘎吱就一直在响。他听那个异响已经听了很长时间，不胜其扰。后来到我们这给他换了一套完整的 ARB 的底盘护板，现在问题全部解决。这就是老布探险对一辆雷克萨斯570的检查啊，给大家介绍一些经验。